的轮廓，想起很久之前，我们都忘了说，一夜曲折过后，有一道坎坷，走不出，看不破。小心一点啊，这边。哎呦，哇！嘿嘿嘿。想啊？好不好吃啊？哟，好不好吃啊？没了。这里有啊。你手里的还没有吃完呢，你为什么要惦记我这里面的？你把手里的吃完。你老是想吃零食怎么办？一在家就要吃零食。啊，再给一个，再给一个。给。妈妈也吃，妈妈也吃。像多年之后，你依然执着。白云是否也听过你的诉说？笑着你，笑着我。白云是否也听过你的诉说？你俩在干啥呢？怎么这么开心？那牛河我真的有吧？我这个也牛河的吗？你家小心，别让他抓到你哦。你也要那边吗？好，那等一下哈，等阿姨冲好。有看到了吗？你不是要喝奶奶吗？让妈妈给你冲奶奶。那是为什么店面这是不要一样的？一个
不可以吃呢。开始，好吧。你吃饱这么开心啊？多米，多米，呀，怎么拉屎了，宝宝？好脏啊！我在里面尿尿。拿起来，拿起来，拿起来就好了，不要哭。